恋人关系一般都不会长久。你觉得哪种关系可以维持得更长久一点？最长久的男女关系不是爱人关系，是朋友关系。男女关系是指恋爱关系、夫妻关系，它都有可能有分崩离析的那一天，因为他对彼此都有要求、有控制、有占有欲。但是真正的长久的关系往往不是这样的一层关系了，它是一个灵魂上的彼此的需要。我觉得不管是哪种关系，如果想要跟谁共度后半生，都得是一个能够激励自己、新鲜自己的人，对吧？两个人在一起，进步快的那个人总会甩掉那个原地踏步的人，因为人的本能都是希望能够更多的探求生命生活的外延